今天我来分享一个我吃了真的觉得超级适合夏天的低卡豆浆冷面。我用的是挂面，这个热量的差异来源于你要不要把汤底喝掉。我用的配菜是彩椒黄瓜，因为我当天没有番茄，你也可以加一些喜欢的蔬菜进去。用了鹰嘴豆粉，以及我之前推荐的这个豆花。没有豆花，直接用内酯豆腐就可以了。把它们全部都榨成汁之后，这就是面的汤底了。调味料是蚝油、一点柠檬汁、酱油和黑胡椒。黑胡椒和柠檬汁的增加提升了它的风味，这个汤底不要觉得黑暗，真的很好吃。我面吃的比较少，是因为我想吃更多的配菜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自己的热量。我又加了鸡蛋，这样子吃了一顿，我真的非常饱，而且觉得超级好吃。这个汤底加上冰，真的是清清凉凉，非常适合夏天。汤底我就不喝喽。